个月有玩家在桃园龙潭山区玩遥控飞机的时候，在荒郊野外意外发现了白骨，今天破案了。死者的身份确定是一位已婚的太太，她因为感情的纠葛惨遭杀害弃尸。无名白骨在龙潭乡的乳姑山躺了两个月，不过冥冥之中被遥控飞机发现。当时民众玩的遥控飞机突然坠机，走到飞机后也看到骸人白骨在深达40公分的洞里。经过白骨牙齿特征和 DNA 比对，检警确认白骨身份是一名40多岁的曾姓女子。照片上的她笑得灿烂，一头长发，面容姣好，风韵犹存。已经结婚的她却和另一名已婚的黄姓男子交往。两人今年8月因为感情问题发生争执，死者到黄姓男子的住家和黄姓男子的大儿子争吵。声音惊动了黄姓男子和妻子，黄姓男子就在争吵过程中用球棒殴打曾姓女子，导致她昏迷。没想到黄姓男子和大儿子开车将曾姓女子载到乳姑山上，还将她勒毙，再用锄头挖土埋尸。还好被玩家发现，才又重见天日。查出来他可能是畏罪潜逃，我们就赶快在昨天早上发动搜索，然后把黄姓夫妇拘捕到案。头低到不能再低，步伐抑郁。原本企图在12号搭机逃到大陆，所幸警方及时将黄姓男子和妻子拘提到案，并将两人依杀人罪嫌移送桃园地方法院，全案宣告侦破，死者终能好好安息。记者黄祖华、张碧姿，桃园采访报道。